虽讲伊是正直的路，但是又行会不一定，毋通乌白行，毋通乌白走，绝对会出问题。像一囡仔共款，你看伊敢若摸跳、摸蛇吼，你就知影较等伊就弄着。照咱的智慧，恁3分钟你就看一个妈妈好来找伊啊！我讲对啊，我才读着啊！你会甲讲啥？毋是甲你讲妈妈，对无？才甲你讲啊，你都才个毋听啥话。囡仔伊感觉讲，我好听话啊，听话佫讲着。所以即条路，上帝爱行即条路，有伊的原则，安怎行安怎走，上帝有规定的。即个规定是适合啥？是适合你，是适合你哦。你的路不代表是我的路哦，因为咱每一个经验无共，程度无同，领受的分点无共，所以学习的功课也无共。有当咱上帝感觉你数学较弱，从数学开始学。你上歹、上惊危险先学。有诶人看到英语就带咧等，好，你看到英语的带，你开始换你先学英语，即个学数学，即个学英语，所以大家拢有共无？无共，但是拢面对同款的功课，从你最害怕的开始。因为你若无突破，你会惊，你就袂着顶；你若无突破，你会惊，你面对逐项代志，你就拢毋敢做，你会畏首畏尾，惊袂着顶，袂出端，无成就。所以上帝拢知影咱上惊是啥物，所以伊伫咱身躯边安排拢是啥物，咱上惊啦。所以大家面对惊时阵吼，毋通惊啦。所以你家听牧师讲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。家己安怎？这个讲我很紧张啦。哦，咱拢叫人莫惊，其实家己也会惊。惊嘛要紧，足正常的，因为咱本来就会惊。因为对咱毋知的物件，对咱要做的，咱感觉咱会期待，人会期待一只，有当时咱一下咱做袂到，咱会惊做无好，咱会惊人毋知笑的，毋知惊会闹气的，惊人安怎看咱，惊咱安怎看咱家己。所以圣经甲你讲，毋通惊，因为你做是为谁做？是为主做的。你看主就好，主若爱你学的是安尼，你若做有够，主会甲你拍鼓，很棒。我的小孩做得很好，所以毋是人看你安怎，是上帝看你安怎。上帝看你若有够，你就有够，问心无愧。所以做你会当做，嘛做你该做，安尼就好啊。不要过度被别人的眼光拉着走。上帝伊讲伊爱咱行路，伊是爱谨慎的哦。因为你若无注意，你就失去应该走的态度。上帝来讲，你逐工爱读一章，你就逐工爱读一章；上帝讲，你的天道逐工爱读2章，你就逐工甲读2章。你嘛今日心情好读一章，明仔载讲上帝我今日足感动，无我搁甲你加读一章，无你为着啥答应？加读一章，看到互上帝为主哦。我今日看你感觉袂歹，我多给你读1章。结果迄有头无头是你的代志，甲上帝啥物关系？袂输你搁袂民主哦，上帝讲我多读你1章。上帝讲你无照规矩，有这个一天1章就好了嘛，对啦，对无？明仔载若软弱、破病、无法度、艰难困苦爱困，主啊，明仔载我行你啦，一天1章，我明仔载读2章，我加啥物？利息互你3笔数，一天读3章啦，佫做民主的，讲较做有理的。上帝讲我要的不多，就一天1章尔，连这你也要3笔数，连这你也要安怎？也要朝我讨价还价。我爱就是一天1章就好啊，我对你要求无济啊，所以你免算利息互我，毋免3笔数互我，你着做你逐工应该爱做的。因为上帝要看是你逐工有做，每天打勾勾，毋是1天打3个勾，毋是3天打1个勾，是每天打勾勾。所以上帝爱咱每一个人行的路的速度，对拢无共，照上帝爱咱做，所以咱会知咱有做到无。当你迄天暗时咧困咧祈祷时，你感觉心无平安，就表示讲今日我该做拢有做。你若祈祷了心袂平安，就表示今日该做你做是无完成。若无完成，阁有机会，因为你祈祷了若无平安，你嘛甲主讲我昨天要今日困，你会甲主讲主啊，我马上来做。该祈祷去补祈祷，想啥还袂为大祷为大祷，圣经还袂读去甲迄，我甲你保证，你若去甲遐补满做好，你会困甲足甜的。困甲足好势，你若无
去甲做，甲主讲你足忝的，我甲你讲，你保证伫面床顶冰到半暝还袂困。若冰到半暝不如迄个时间摕来做嘛，做了早早入睡。你表示安怎？伫你的心内面，其实你知影上帝对你的期待，你嘛知影上帝对你的疼。但是当你辜负迄个期待、迄个疼时阵，失落是啥？是你啊，毋是上帝。失落是你，你嘛家己知影你会失落，所以你才会艰苦，所以你才会感觉怪怪，感觉安尼袂好势，心内袂平安，困袂去，变来变去。所以当你逐工要困的时阵，祈祷问你家己，你若还袂做，记去做，互上帝伫你迄天困眠的时，大大祝福你今日所走所做，互上帝祝福你，伫你今日所行的路上。而且，即条正直的路是安怎？爱保持的哦，一天一张就是一张，一天速度走30就是30，毋通走40，嘛毋通走20，30就是30。照上帝所量互你的速度，了你的气力去做去跑走，一天一天去做，爱保持落去，搁安怎遵守迄个规则，而且安怎？即个规则，上帝所教互你的。你有心要甲掠牢，谁嘛有心要甲你摕去？魔鬼嘛总有心要甲你摕去，伊无可能看你遮好食饭，伊嘛想要甲你搅了，想要用别人甲你引诱，想要用你别项代志，你感觉足重要，甲你安怎取代去，互你袂记你原本就应该爱做。所以讲安怎，即个正直的路是你爱忠心甲保护条的，毋通互人甲你影响，毋通互人甲你影响。这就是安怎基督徒应该爱有的态度，该安怎就是安怎。上帝该我爱做，我就去甲做。我袂讲今日心情安怎加甲减，袂因为别人对我影响加甲减。今日上帝让偌济互人互我就做偌济；上帝赏赐我偌济，我奉献偌济。我毋免上帝就互我1000尔，佫硬啊！我为着要表现，我足疼上帝。上帝，我1000，我甲1000拢摕得出来。说家己无饭通食，才咧怪上帝，我来无饭通食。但是你若毋茫上帝，互你一班叫你摕10箍出来，主啊10箍摕好啊，因为我阁有足侪钱爱开。照上帝所规定互咱，该偌济就是偌济，你茫甲加，毋茫甲减，因为上帝无爱你加，但是上帝嘛无爱你减。上帝讲照伊所让互你的气力，你去奉献去做，安尼就有够业。因为你爱面对的是你家己，毋是面对别人。你爱面对是你甲上帝的关系，是你要上天堂，毋是别人要上天堂。是你要上天堂，照上帝的法，你才有道理。若无照上帝的法，你搁安怎做，你嘛爬袂起。所以上帝爱是咱生命的核心，是安怎脚踏实地，是脚踏实地。毋是做一工休3工，嘛毋是做3工休1工。上帝爱咱就是稳稳啊做，轻轻啊做，实实啊做。即个信仰才会当真正对你外在的训练，入到你的心内，成做你的宝贵。伫咱后壁的经文内面，伊提醒咱即条道是安怎得到长寿的。敢有一个哦？爱记哦。伫即条道路顶面，智慧的道路。只有真正愿意用心掠条持守上帝教示你的，才听落去，为心内入去的，你才会得顶。你才会得顶。伊讲的一人是啥？咱遮干一个啦，迄个是啥？是安尼吗？咱遮来干一个上天堂是啥物上天堂？你敢会讲无啦？无念无书背记好啊，一定无可能啊！你一定想无书毋爱啊，还是我背记好啊？讲着上天堂这大代志，哪有咧牛人个对无？因为人是背记得啊，就落啊，晓用咯，对无？啊，插你无书中心对无？我背记较重要。伊讲伫遮走诶，敢有一个？迄个是啥物款诶人？有当时咱看迄个经文吼，看着伊里面讲一个啊，怎惨？阮教会吼100-200个是到底啥物病？主啊是啥？是我嘛？叫主来讲是啥？迄个人是啥？那艺人是谁？是什么人？较简单诶讲，迄人到底什么人？对无？
从天上而来的，给予什么人？基督徒好品格的赏赐。迄人是有啥？是互基督徒。什么款的基督徒？有好偏偏的基督徒。意思上帝，互你的功课，互你的路，你若有时时来去走，时时来去做，做较好，来活出迄个新的活命，你伫上帝目睭内，你就是得奖品的迄个。因为你新的生命来证明啊啦，你做到的，是你新的生命证明你做到了，所以你可以得奖品。迄个什么款的奖品？哥林多前书9章25刚才讲，伊得到迄个奖品啥？不能坏的冠冕，未败坏的美丽。什么叫不能坏？就是啊啦，你的无人会当甲你抢去，因为是你的好品格是啥？是我好品格啊，好品格敢会当抢去？袂啊！今日你袂讲伊是好宝宝，我甲好宝宝徽章甲抢来摆在我遮，我就变好宝宝，无迄种代志。因为伊好宝宝是伊家己啊啦磨练来、训练来、塑造来，迄是无人抢会去。所以伊所得到迄是未败坏的美丽，迄个奖品就是属于伊的。所以咱是用性命的换身来见证咱是一个真正的基督徒。上帝嘛用安尼来肯定咱每一个人对基督徒所结出的果子，来成做咱的奖赏。所以迄个果子是咱结，自然就无人抢会走。是咱结，当然是咱的祝福；是咱结，嘛是上帝对咱的肯定。所以伊就是咱的目标，结果子。尽咱照上帝所让啊，咱去结出果子，互咱得到祝福，嘛有上帝欢喜讲，这是我所欢喜的囝，我真用的用过。所以咱拢咧走，咱拢咧走这条路，总是逐个人走的，伫迄个路的过程爱学的无共款。有当时咱可能做相像的，但是有当时咱佫感觉做无共款。伫相像的顶面，咱互相学习；伫无共的顶面，互相鼓励。不要忘记了，莫走去别边，咱的路一只。虽然咱学的功课无共款，但是咱路共一条，毋通走去。互相鼓励，互相看头看尾。伫共款的路、共款的功课，咱互相学习；伫无共款的功课，咱互相来勉励，互相来鼓励，互咱拢会当得到迄个上帝所要的好的基督徒阳光的美丽，是未败坏的，是独独敢咱才会当得到，是独独敢咱才会当得到。米家教的。是啥个教会？是你，是我，是咱的教会，毋是牧师的教会哦。无牧师你敢若走，你就要跟我走。是啥个教会？是咱的教会。只要咱坐伫遮的每一个人，今日你坐伫米家教会椅仔顶，咱就是拢一家人。咱做伙为着教会，为着咱的目标，为着基督徒所要结出的果子，咱做伙来认真拍拼，认真来跑走。因当你付出一只，你嘛对这来得到伊听的回应。你弄偌济一只，即个教会就充满偌济回应互你。你投入愈侪听，即间教会就愈侪听回应互你。你投入愈侪祝福一只，即间教会就用祝福回应互你。你投入愈侪分享一只，你通看见大家拢用生命的方式来回应你。安那，谢谢你为我所做的一切。伫遮就感谢，伫遮就祝福。伫遮就算袂了分底，这就是咱的神所要互咱的，这就是神所要带互咱的祝福。毋望即个应允真正伫咱的教会，甲伊活出来，甲伊活好对，活好好，活好水，伫教会开花结果。毋望咱拢用即个标来跑走，望袂记哩上帝，互咱今年甲明年目标是啥物？灵命更新，罪主正变。即8字爱刻条伫咱的头壳内，成做咱的智慧。存伫咱的心肝内，互咱知影安怎去做，通做到即8字，来结出即8字应该结出的果子。互咱做一个好品行的基督徒，来荣光上帝。爱记，咱啊会对英语讲啥？Let's go。我一开始讲啥物go？Let it go。哦，过去啊啦，过去，但是即摆咱做伙向前行。哦，忘记背后，努力向前，向着标杆直跑。所以咱做伙要用啊，咱们4个男生要用即首歌来做咱的回应啊，做咱兄弟的鼓励。这是阮第一届尝试，
一个3礼拜时间讲长无长，讲短无短，嘛诚做咱彼此祝福。这首诗歌叫做《奔跑不放弃》。那咱人心合一最会来讨走，爱你不要放弃，我不放弃你，你不要放弃我，我们一起扶持，最会来讨走上帝所有咱应允的道路。伤心失望里，你爱我爱到。